这只鸟窝里2只小鸟已经孵化出壳，鸟妈妈精心的喂食。而在鸟窝里，我们很容易就发现还有1颗蛋没有孵化出来。我看估计这颗蛋已经无法孵化出壳了。这2只小鸟估计已经破壳好几天了。这是鸟妈妈，它叼着满嘴的虫子，在这里给它的2个宝宝精心的喂食。2只小家伙张着血盆大口，不停的索食。看着这画面，真让人的心情好啊！视频创作真的不易，觉得我的视频不错的，还请您长按点赞3秒，触发强烈推荐，让更多人看到，谢谢。这只羽毛亮丽的是鸟爸爸，他也带回来了1只大虫子。大家看它在小鸟的嘴里用力的挤压，看来虫子体内的汁水似乎更有营养。看来鸟爸也很细心。不知道大家还知道哪些鸟类雌雄鸟的羽毛不一样呢？欢迎大家留言告知，谢谢。看，这又是一窝小鸟。小家伙们看到母鸟回来，张开了血盆大口索食，这画面也是很让人欢喜。我想细心的朋友们会发现，鸟窝在不停地晃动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大家猜猜看，后面我给出答案，绝对让你意外。不久，鸟爸也回来了。大家看它们头部的羽毛颜色是不是也不一样？每次鸟父母带回来食物，小家伙们都是争相张嘴，不仅让人想到这些成语，血盆大口、黄口小、清脆响亮、吱吱啾啾等。看着这画面，听着鸟清脆的叫声，感觉这个世界都是美好的，所有的烦恼一扫而光，不禁想到了那句鸢飞戾天者望风息心，经纶事务者窥古忘返。大家说呢？看到最后，我想前面的问题已经有了答案。原来鸟爸鸟妈将巢穴建在吊着的花盆里，所以它才会晃动的。你喜欢今天的视频吗？欢迎说出你的想法，谢谢。